促进北光新病理，切情录音插病情，单个完善中国法，医德良心天地知，阿红健康万谈。叫我一个苦命的身躯，流浪的人无处会躲家。这个节目是由中国医药大学中医学士李明哲中医师制作。每礼拜一到拜六，我李老师阿红诚恳现场主持服务，介绍中医医理、病理、药理，包括中药、草药、病理医案，以及着临床验方免费提供。对中医有兴趣，或者是讲身体未平安，腹肚定定咧做药毒，心情未轻松，未顺遂的朋友来，大家知识互相相交换。人讲见一事，中医治，先生显示主人福。无小气验，互相研究，互相探讨，临床上的一个参考，敬请注意同好。网内观众朋友，如果无清楚、无了解，唔免客气，台北现场可能电话0229777138，台北现场可能电话0229777138，听阿红讲健康谈中医药。新浪网站只拍阿红健康万谈，阿是名旁，搁一个靠一个阿，红是公鸟红，红图大顶的这个红，只拍阿红健康万谈，身体要健康，电话赶紧拍互通。阿红健康万谈服务电话：台北0229777138，服务电话：台北0229777138，找阿红就可以。感谢你的收看，阿红健康万谈。叫着我，叫着我，黄昏的故乡不是在叫我，含着悲哀也有大目屎，盼我转去的声叫好无听。结婚啊，你若要去，请你带着我心情，送去予我的阿母，哦，唔通来落去的。各位亲爱的阿红。健康万谈，阿恁这朋友观众，大家红红快乐，大家好。真欢喜个到咱这个阿红健康万谈第二个这个单元。来，咱现场电话台北0229777138，现场电话台北0229777138。来，咱第二个单元，甲咱网友观众做伙来探讨。这个经方活用编织家扫，来，咱来看这个经方是安怎在临床上来辨证治疗这个家扫。那么当然啦，即嘛是热人，咱这个案例是伫立冬以来，就是伫寒人要寒人。差不多伫10月，10月迄个所在。那么入冬以来，当然流感就是流行性感冒啦、上呼吸道感染、急慢性的这个支气管发炎等等这呼吸系统疾病，当然是愈来愈多嘛。所以，若是伫寒人考验到有病的这个人。慢性病的人，包括心脏病、高血压、糖尿病，甲一寡心脏有问题这的这个病人啊，是一种的这个考验寒人啊。那么这个病主要的这个症状，拢表现是伫个扫。如果治疗不当，或者是讲
定定安尼生治袂好诶家扫，毋是干那讲是呼吸系统疾病诶，即个重要症状，嘛是中医学诶，即个病。那么张仲景就是《伤寒论》伊诶著作者，伊叫做《金匮要略》，这就是张仲景所著作诶，内面有袂少条文编伫家扫，就是咳嗽啦。如果辩证准确用话，即个经方，毋是干那见效紧，而且疗效非常的好。那么咱来讲几个案例啦。那么头一个案例就是有一位姓董，董三庄的董，董条的董。这个姓董某，伊大辈已经有岁啊，伊80岁啊。那么伊会扫还有痰，有当时啊，佫会喘。好，啊若喘好到地好，啊，就一身躯汗。伊即个镜头已经1个月个最近1礼拜较严重。那么在1009年11月19日初诊的时阵，那么有慢性的即个阻气心病史，就是这经过过去有经过，那么西医诊断治疗过，所以伊是即个慢性病就对了。那么惊寒，那寒冷的即个季节，有时啊经常就会来发病病就会压起来。在1个月前，因为受到感冒来发病，遐个阵安尼扫安尼，酷扫就对啦。扫出来有痰哩，有当时胸部佫会闷，而且佫会喘。去的时阵安尼摸一间西医病诊断是慢性阻塞性的即个气病。那么肺部感染、心力衰竭，住院也治电池治疗12天，用过镉强龙，就是西药啦，西药，伊的即个药名叫做镉强龙。那么出院了后无偌久，又搁扫啊啦，都有当西西药都一止都袂长滚就对啊啦，药啊都现在食，现在厝有啦，扫就有较差啦。结果药啊一个放了后，哇，扫得过来啊啦。那么痰啊、喘啊，动不动哇，加重啊啦，那么1礼拜前天气就突然间就开始冷，伊这个症状又搁加重啊。那么扫会使讲真严重，有当时全身躯扫到的时阵安尼汗杂阵啊，非常的这个痛苦。那么求治就是求治中医啦，无法度，西医都无效，所以医生、中医师甲看啦，对不对啦？那么精神是萎顿，无不时拢会阵伫扫啊。扫的时阵有白色的即个黏黏的即个痰，佫会喘。那么有当时一阵一阵这胸部拢会安尼闷闷白白啦。有当时心会感觉安尼会惊，心哪会惊？着胸部心脏毋倒去定伊哩，所以即个患者会惊。
哎哟，扫甲吼，人有够疲劳的啦，无力。有当时啊，佫惊风、惊寒、惊冷。那么扫的时阵吼，拢安尼奇怪，拢安尼干安尼插插灯啊。这是伊上界安尼，上界注目的。上界在意的啦，你干啊老的时阵安尼扫甲到尾都拢无力啦，对毋对？规身躯拢安尼酸豆豆，喙佫会焦哩，想要啉，佫无想要啉啦，想要啉佫啉袂落就对了。哎呀，迄时阵安尼双肌即个骹目啊，有轻度的即个浮肿啊，食是食无啥会落，嘛无想要食，当然啦，暗时啊，扫落来不及啊，佫要困，哪有可能呢？所以困眠拢无够啊。大便小便是佫还好啦，逐工有大便啦，尿咧放佫普通啦。2-3点钟久放一遍啊，这拢算正常啊。那么伊的这个机器是暗的，肢体肥大，这是属于虚啊。那么迄阵安尼太白想啊，要沉细略，这人拢虚啊。那么肃静合参，有原是太阳效应。太阴合并，当然阳虚寒性哩，阳若虚，当然规身躯都冷叽叽啊哩。那么阴虚就不和，阴阳都不和了，不是阴虚不阴阳都不和。那么痰凝阴浊，那么痰当然就多啊哩，因为内面拢全湿。咱所了解，伊都两双骹的即个骹目啊，对毋对啦？都拢有水肿嘛，是毋是安尼？所以内面就水，水就有湿啊，所以就痰多啊。那么治疗需要爱运用来祛寒，调和阴阳，祛痰。来时阵安真饮，所以用过这个桂枝加附子汤。那么桂枝加琥珀汤，加杏仁汤。那么半下琥珀汤合这个合方来化灾了。那么泡的这个附子，当然会有毒，爱生砖。你若是讲要用个附子，当然咱台湾的附子拢有坐过，咱台湾那么青的这个附子乌头无人敢互你食，因为咱台湾这个医疗伊的这个纠纷真多啦，所以卫生署的嘛禁止台湾。这个中医师青的来互患者来食，但是大陆若讲这个青的是会使讲真普遍，因为人大陆的这个中医师在临床的应用，会使讲用这敢若咧倒顶年柑呢，不三时拢嘛在用，那么迄阵安尼这个泡附子若要用，爱大声转1点钟久。过来桂枝、白术、蔗甘草、青姜、荷卜、杏仁，加苏子，这苏子会当治喘杏仁嘛同款。那么青半夏、茯苓、肉桂、红枣。那么这个红枣交代了，拢一直爱
一定啦，毋是一定，一定。那么爱创互开，吼，意思就是讲，即个红枣有诶是爱劈开啦，但是伊这写毋是讲劈开，是掰开，掰啊，变开。那么开4贴，一工食1贴，喙怎做2遍，来食。那么第2诊，伊即个潲、痰、喘、胸部的闷、会惊、心会惊，已经减轻啊。那么流汗明显减少，伊原人感觉酸无力。食第3服的即个药啊了后，暗时2遍流鼻血啊。第4服药啊减半的即个量。那么医生甲患者讲，这是阳会引发伊的即个气血反应啦，毋好惊啦。无患者暗时流鼻血流2遍，对毋对啦？患者着赶紧啊，甲医生讲，对毋对？医生讲无要紧啊，这是阳会引发的即个气血反应，你毋免惊，会当继续搁再食。元芳伊的即个泡附子加甲有够多，这在台湾拢毋敢用啊。加25公克，你甲想看觅，30公克就1两啊。加25公克，你甲想，加差不多8钱有啊，加差不多8钱有啊。当然交代，进前转1点钟久，即马无共。即马爱转1点半钟久，搁再加干姜，叫患者继续搁再食4贴。第3诊的，那么患者来精神都加足好个啦。入来讲哇，大夫你好啊，都安尼精神加足好个。那么一寡镜头明显拢有减轻啊，但是暗时已经会当困较安稳啊。那么无搁再流鼻血，那么顶头即个泡附子，搁加搁加搁加到的时阵30公克，要到1两啊，差不多1两。那么先转1点半钟久了后，伊搁食8贴。哇！这个患者，这个镜头的时阵安尼啊，都好去啊啦，好去啊啦。那么按照这个案例啦，这个会使讲80岁啊，搁病啊久啊，身体再来拢有较虚弱。搁感到风寒，来引起即个旧的即个症头爆发了，所以表情无改，舌又搁入了即个笑音、太音，所以有即个因为不和，又搁阳虚寒性，痰饮累阻。搁会顺安尼，搁去拄到新的即个感冒，甲旧的即个慢性的即个症头，哇，拢压起来哩，新病旧病拢压起来，所以拄则咱伫咧讲的，遮用即个
桂枝啦，加胡卜杏仁汤啦，桂枝加附子汤啦，甲半下胡卜合剂啦，对毋对啦？化斋啦，拢用这汤，落去加减，这患者好去。好啦，阁有第二案例，咱等待下一回再过来分解。咱就到这来结束。期待下一回，共这个网络，共这个时间继续收看阿红健康漫谈，再见，拜拜。